干嘛？你以为会掉下去啊？不会的，那个真的太好玩了。干嘛？真的不会啦。大家好，我是马克店长。今天我们要说到 APXX 的新商品，这次的话是魅眼，已经实际安装在车上。细项的部分的话，它的细节一样承袭 APXX 它最喜欢的卡木摇，它有日行灯跟方向灯功能。后续在技师组装上，你可以选择不要方向灯功能，后续就可以验车。那如果当然要验车的话，其实它里面转接线组拿掉其实也是可以。那这个部分可以客制化帮你做处理。建议售价是2380，这组其实非常低调，那蛮漂亮，真的认真讲很像原厂。就算不开灯也很漂亮。如果有需要 APXX 的商品，我们都有现货供应，欢迎帮我私讯预约。我们今天我是马克店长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